名片拿一个给那个、欸、应该是来对花莲玉梨、欸欸、那个名片拿一张来这这、啊、我讲清楚来我看看这个玉梨面吉利多啊你这个名字啊吉利多吉利多、欸啊、这个朋友特别介绍的特别好吃的、啊这面要自己做的吗面对啊面都那个面都自己做的哦，那就是在圣明关中山路，跟二段一百零二号，跟明天接口了哈。对，搞不好。先来八个，六个，还面六个，又来六个，总共三公分。啊，这样哈，等一下，这样。怎么样？现在相机怎么样？我们就不要再相机，我要另外再那个。那代表你加爆料。刷掉出来，来，啊，你讲你自己吧，来，这孙大哥，啊，你好，这刷友大家好，大家好朋友，大家有看到我吼，今仔个奇怪，啊，不能穿鬼，食面呢，食面在吃，这玉梨哦，最有名的面，有你上有名的面，但是这个面哦，不随便卖哦，在金南那边，对，这是，今来啊，不随便卖的面，不随便卖的面，最有名的玉梨面，没有随便卖，没有随便坐在这。我先来跟我们我们哎，这花莲的乌石鱼港。啊？玩水，他们就可以玩水。他们就可以玩。你看，最终出现了。他是哦，来孙大哥介绍一下来。各位朋友大家好，啊，这是咱迄、那个台东吼，这属于台东的吼，台东县的吼，成功这边的乌石鱼港，乌石鱼港，哦，这环境非常的水吼。啊，这有什么行业啊？这普通的钓应该是都深海鱼类较济啦，拢深海鱼啊啦，一般拢深海鱼啊。龙虾啊，龙虾啦，啊，一挂水龙蚤来啊，拢一般的好鱼啊，啊，个咧黄鳍尾。哦，黄鳍尾，黄鳍尾，黄鳍尾，还分拢济啦。啊，个咱咧做迄个叉鱼吼，有迄煎鱼无？煎鱼，这是传统的啦。哦，啊，加这个什么旗鱼，旗鱼，旗鱼，台东的旗鱼拢一口了了。哇，这风景这水吼！这么水。啊，头前遐是。伊在三千台以上哦。哦。三千台。啊，十一层看会到未？看会到吼。啊，佫先出落雨，落雨都好落完。他的执行长哦，都喊大雨水来，哦，感恩。老婆，我这边呢。赶快眼睛戴。我们这下多少钱？好。啊你，你搬到来偌久啊？搬来花莲，搬到来花莲偌久啊？六年了。这条狗几岁，它就几岁。哦。搬到来才饲的哦。搬到来饲啊，这台北边饲就够啊。啊，饲啊上大只啦。不用，有你上大只。哦，有你上大只。比赛有咩？比赛啥物物件？野花是比人较好。比赛啥物？比赛大波。钱钱钱钱吗？这个卫生纸，啊，加生活费嘛低啊，就轻松，没有停车问题，什么都没有。呵呵呵，只要把控就不是车位了。哦，对呀，哈哈哈哈哈。没有礼貌 ，baby。哈哈哈哈哈。切，你拍阿叔，你敢拍？阿叔拍我够好型的啊。哈哈哈哈哈。你这黄金的，哎，黄金大笨蛋。人足多的，足满意啊。好，你那个
那个。你坐进来，坐进来，我先讲，你看。穿 BB 的。你坐进来，先讲，好不容易啦。你拿给你爸爸穿。你那一双鞋，先我爸爸穿这一双，因为那样没办法。那我呢？那、啊、你，你坐在椅子上等一下、啊。你知道我们回来这边哦，钓鱼钓到现在六年，这湿纸巾嘛的，还够钓别身。湿纸巾钓鱼钓两年别身了。在石头上抹一抹，再用湿纸巾擦一下就好。像现在哦，现在是比较枯水期啊，那那个水量比较稳定的时候哦，这个时候才出门，钓到满天都是星光才回来。啊，挂啉烧酒。无啦，去怀里。聚龙盖。回来这边不错嘞，回来这边了。在台北，你看灯红酒绿，每天也在喝酒啊。工作四小时就好了，四小时就够生活了。四小时，剩下的时间喝咖啡啦、钓鱼啦、睡觉。啊，您工作四小时，以工作上面得上面工作。最少点有劳力的来做。哦。轻轻的劳力。哦。卖点小吃。那你 OK 吗？连工人也退下来啊。好好好。他父母亲在这边哦，啊，回来享受生活了。小孩长大了，都他们都就业去了。你回来这边不用工作很久。家里面这盖住了。我跟你讲，叫你到花莲来买房子，你不要。花莲哦，哎、欸，不用买什么豪宅。嗯。像这个地方哦，没别上面喝酒一样，这个盖树叶燕桃。哎，我猜人的钱。听到没？听到没？那怎啊？哎，气候看看，哎，像你即摆沿路遐看，哎，地主去，哎，土地欠互平了吼，啊，下面水路就对了。哦，市区啊吼，还是讲较山区安尼吼，较无水路行过，较稳安尼吼。啊，过来，我较用个平厝甲起起来，啊，免像咱台北迄种厝起甲贵甲要死，一两百万起甲水甲。哈哈。伊就是要买简单的尔。哎呀，简单就好啊。哎，看你。来，要慈善嘛，慈善护理，慈善护理，送你，好呢。啊，对面就是八通关。就是淡山，不要为了一条就爬下去，嗯，一条一条相关的所在，伊也都是属于玉山国家公园，而且天不一样，靠海靠就在泛舟的地方最碎，往下走，啊，后面是台东寒山脉，出产蓝宝石的故乡。你若要行去了石头面顶制高点了吼，迄上行对边啊栏杆落吼，边啊迄路较歹行。但是咱出来佚佗，爱注重安全吼，注重安全。你行豆豆行吼，你行豆豆行。啊，咱这六四丹山上界出名是啥物？小瑞士之称的是啥物所在？来恁这个对这个看倒落去，亲像外国水师的风景，吼、哦，亲像外国水师的风景，外国水师风景吼，反正啊，还佫无咱这個小瑞士的水。哦，咱去哪只水呢？佮一只制高点，咱看起遐尔远，规片安青的青青。但是若金针花开的时阵呢，大开的时阵，后带青后带黄，这景色是超级水、超级美妙吼，超级水、超级美妙。啊，咱的迄个部落，哦，伫咱这个蝙蝠山下底，哦，迄、那个蝙蝠哦，有看到迄蝙蝠伫遐咧飞吼，迄云雾吼。人搁打卡落来的时阵哦，迄只蝙蝠袂时当咧抓袂着，安尼用要飞出去安尼吼。黑暗部落，咱台湾唯一的黑暗部落，就是伫这个蝙蝠山下底边吼，下底边。我来看。啊，哦，迄个要搁行到到遐远嘞。咱的华莲县政府，甲牵电牵到水沟边，要甲因牵电牵了，每一户拢有电。因讲阮无爱，阮吼、哦。要天然的上好，阮了伊古早呢吼，大落来就是安尼吼，乌暗暗下，然后暗暗暗摸吼，拢摸会着。哎呦，因无爱电火啦吼，无爱电火。所以讲台湾唯一的黑暗部落就是伫遐吼，就是伫遐。恁若讲伫外口常听着人讲啊，台湾有黑暗部落，黑暗部落哪有可能哪还佫有黑暗部落？真正有吼，真正有。伫咱的六十三山下底边吼，即个叫号做云林。为什么号做云林？对云林。对云林搬过来，才是台湾人，
哈、哦，对云林包括这台湾人做移民哈，移民。啊，咱这风景，今仔日虽然讲起来到这，无法多看到金针花，但是咱有看到金针针无？有吼、哦，啊，咱有食到金针无？哦，咱头拄啊食到迄个金针吼，恁用咱拢甲食咧巴肚底，所以讲金针花也未开过，就迄个人食去啊。不怕买着无？啊哈，金针花也未开过，就迄个食咧巴肚底啊，所以讲无看到金针花。但是要看到金针花上水的时阵，啥物时阵来？有人知无？啥物时阵来金针花上水？七月半中原普渡的时阵，因为吼、哦、金针的，人讲吼、哦、金针若要开的时阵。就是风台要来的时阵，吼、哦，金针袂酸啊太阳的啦，吼、哦，金针袂酸啊太阳的，金针需要日头来晒，因为咧金针园你也看，树仔那拢无啥种，金针爱日头，吼、哦，金针爱日头，啊，咱咧风台哪咧来的时阵，金针花就是要开啊，吼、哦，金针花就要开啊，啊，金针花好兄弟啊上色的时阵，就是中原普渡的时阵，所以讲金针哦，足侪好兄弟啊，吼、哦。好兄弟啊！你来的时阵，上济的时阵就是金针花开了上水的时阵，啊、哦，开了上水的时阵，啊，咱中原普渡，大家一定爱，爱买金针去啊拜拜。好兄弟啊，绝对会甲你感谢你，搁安尼保庇你安尼一年康去平安顺心，哦，因为恁哦对伊安尼真尔好，可以食饱嘛，有金的开头通我托喙齿，哦。啊，咱即摆即边这吼、哦，你也看到这个吼、哦，这个是咱的。通信的吼、哦、基地台，因为咱去到这山顶，有当时啊吼，收信较无遐尼啊好，所以讲这个吼、哦、就是在伫遮，互人咧收信，咱的大哥大收信吼、哦、较好吼、哦，大哥大收信较好。啊，咱即摆虽然无金针花，吼、哦、虽然无金针花，但是咱的一粒花吼，叫恁食落去啊。啊，一只是啦，恁介绍咱的金针的寿命五十年。金针呢，对金的脱衣，吼、哦，对金针对金的脱衣。伊个金针的新陈代谢五十年，自然的金的脱衣哦，蒸了了，一直脱，一直脱，一直脱，吼，一直脱。但是这金针吼，钙耐热，吼，钙耐热，免啥物雨水，吼，免啥物雨水。啊，咱的金针花有分一粒花、两粒花、三粒花、四粒花、五粒花、六粒花、七粒花、八粒花、九粒花、十粒花。伊安那分法，上大粒一粒，或者一粒花。今仔日咱的金针若无甲挽起来，明仔载就开花啊，或者一粒花。吼，啊，那金针花开开的时阵呢？金针花开几个时，一天就谢去啊！所以讲嘛，讲金针嘛做一日美人，一日黄花，一日黄后。哦，因为伊拢开一天尔吼，开一天尔。啊，咱的金针花若开开，有六片，有六片金针花，迄、那个花瓣，迄、那个六片的金针花瓣有三片较细瓣，三片较大瓣。这三片较大瓣的呢，查某的，为什么要做查某的？查某拢较爱水，爱抹胭脂。这三片拢有抹胭脂。这三片较细片的拢无抹胭脂，是查甫的。啊，所以讲咱的金针花嘛，有人讲母亲花，啥物做母亲花？有七根花蕾内底，唯独无开花，无一个迄个花粉迄个相关的，这个吼、哦、叫做母亲。啊，这个、母亲呢生三个后生吼，娶三个新妇，生六个孙啊，吼、哦、生六个孙啊。咱的金针花开开了，恁哪年敢有看到金针花？把金针花跳开。唯独这个老母会当烫到这个地头，这个心家吼，拄啊，敢那这个老母有烫心尔吼，对对，金针花安尼有烫尔。啊，咱要食青的金针，爱食啥物花？爱食两粒花。两粒花呢，要食会切会甜。啊，咱若咧食一粒花呢，会甜袂切，因为迄较大粒，会甜袂切吼。啊，咱的金针花，这做大的金针，咱头拄啊食大的金针，迄就是一粒花，一粒花。今仔日挽起做大金针，这大金针爱十斤到，我都做一斤的大金针，一斤的大金针爱1850几粒。哦，所以讲金针吼足傲慢的吼，足傲慢的。啊，咱的金针伊的叶啊，会当做啥物？会当做仙子，人咧画图的啊吼，啊书法迄款的仙子吼、哦。所以讲金针规丛拢有作用。较早伊啊，迄无较无遐尔发达。拢用啥物？用金针筋行乌藤，囡仔若臭头烂耳，囡仔生来胎血退无离，拢总行个互囡仔食。啊，金针呢？介侪人拢讲金针钙磷，金针毋是钙磷。金针呢？伊内底有秋水仙素，秋水仙素吼、哦，就是西医师咧做减肥药啊，中医师甲伊个中药材，你用食听风甲尿酸。
啊，亲像咱安尼哦，介侪人看到金针花若开的时阵哦，足爱啊来看金针花。咱山顶咱有看到狗，无拢无看到半只狗，为虾米？较早迄狗吼，狗公带狗母，带狗仔，带狗孙，带带规头你来金针花园看金针。这狗你都知影，狗脚狗子金针就开始慢，慢起开始食的时阵，哦，足脆足甜足好食，逐只狗都拖一只一只只只到半多巴肚肚。哦，过头五分钟了开始发酵啊，噗噗噗安尼哦，遐狗闹屎闹到起条惊，因为这有啥物？秋水仙素五分钟就发作。嘿，阿毛人讲叫做秋水仙碱哈，一个食到起闹屎起条惊，开始直走直走，走到底安通温泉，闹到遐会使讲尻川像，看到温泉水底下，大家拢要跳去洗尻川，哪会知温泉水烧滚滚，烫到逐只狗拢硬尻川。啊！咱即摆要看狗，要对看，只狗一个烫了一个烧吼，起着惊，弄去中正外山、安东外山、高华山、李亚山、白溪连山、马拉老山，一直走走到底，走到即摆东河肉包入去迄个太原幽谷吼，登仙桥去遐拜拜啊啦。咱即摆若要看狗，爱去遐看。啊，只狗吼，走去到遐害啊，太原遐个人害啊，有观光果园啦吼，真正足食力。迄狗吼，入去观光果园的时阵开始慢。慢落了，要因孙仔只开始地慢地地地慢地地地慢地地，到出去都夹住只出去。观光果园规涂骹拢种水果，哦，所以讲哦，太原遐观光果园遐人吼，啊，我嘛买吼摕一挂金针来遐种，但是遐海拔有够无？无够，遐海拔伤过低。咱的悬山金针啊，海拔500公尺以上才会开花。啊，咱这金针呢，地地有看到金针花，有开啥物金针？地地金针。啊，甲着热带金针，这两种金针会开花尔。咱若来到六十大山，看到这金针花开到这尔啊水，哎呦，我若乌一丛啊，转来我落岗去，另外了要看金针花，带厝看着，唔免来到这。结果呢，悬山金针互你乌转去厝的种吼，当年拢看韭菜丛，无都看到金针花。这是迄个脱线的海滨呐，哈，就是那个。电视艺人脱线走落来，啊，才有这个 RV 休闲车，啊，头前有沙滩，啊，伊甲做做像个爱琴海，希腊的风味。不过，看起来有点残破。台湾的东海岸吼，真正真水。头前看一下沙滩。好，这是华莲八仙洞啦。哦，阿什么变成拜拜所在？来，讲介绍下个比较咧。拜佛祖的，这嘛不是起来，因较早吼是台边吼采迄个古佛哦，采一尊尔尔。啊，即摆因为商业化，诶，商业化，商业佛祖拢个重金身啊，有钱啊。哦。啊，这会当，哇，这边会当看到迄个太平洋。太平洋。啊，不过即摆啊，遮排几排吼，看袂到啊，在下边看。这是一个海蚀地形啦，吼。不过大家当看到拢是全部，因变啥物观音洞啦吼，拜拜啦吼，希望政府哦，啊，加派出力。
来，咱这孙大导游，我们再去未啦？先给咱介绍顶管这条红桥。哦，这是咱这条迄个秀姑峦溪哈，出海口长虹桥哈。嗯。这桥哈，是这个是铁的，铁的制作哈，做到兄弟真水。啊，嗯，那个所在。嗯，那是旧的桥，旧桥，以前的旧桥，它比较小哈。以前北边迄个是旧桥。嗯。啊，这出海口溪的水哦，都较浊，因为上游哈有下雨。有下雨，啊，那个过那边的啊，这这顶管也有迄、那个，要迄、那个白石头，当地的白石头，白石头因为这是它这名产，我们这石头很特殊，嗯、真的很特殊，百米不当光，这石头很坚硬，这不是一般的石头，伊话迄块当一堆的，对、哦，哎、欸，这很漂亮，我以前真的很漂亮，啊，遐是出海口嘛，是、欸、啊，是啊，中央一个岛嘛，哈、欸。啊能啊，我分水分两边流出去嘛。哎，对，分两边，它进入太平洋哦。哎、欸，这个是进入太平洋。啊，这有什么故事？迄、那个出海口。这出海口的故事哦，因为说法很多啦，但讲也讲不完，大部分都是因阿美族哦，把你骗出来啦。哎、欸。然后这故事到到今嘛，我说得很混乱啦。不是讲这勇，这勇士安怎？从阿魏家来，从阿魏家来啊！从阿迄个不讲也罢，讲阿小等伊啊！咱家个有泛舟，向上泛舟公司哈，这是政府的啊，比我因吼，爱当做经营的，他们做的最好的。啊，这游览车是安怎？游览车是向上，因咧就是讲，咱泛舟下来到出海口以后，咱泛舟从瑞穗下来到这里，然后呢，乘他们坐他们的游览车回去瑞穗，好嘞。哦，就是。再多等你，再游客多等你。啊，这阿拉阿伯来了。哎，这很少吧？他们很少的泛舟，因为他怕死。哎，假死耶！哦，好，谢谢孙大哥，谢谢。干不干啦？干不？这是石梯坪，花莲。石梯坪，这是算讲，来孙大哥，我介绍一下。来，石梯坪。你好，大家好，啊，这里是花莲哈。从台东过来，已经接近花莲的石梯坪。嗯，石梯坪，啊，这石头哈，这石头的它的结构跟亚六野柳，野柳石头是结构是差不多了。嗯，差不多。啊，从野形地哈，啊，真水，不是很漂亮。啊，给风平浪静哈。然后，那蓝色的海水很清澈。啊，各位朋友老营哦，啊，来再来行行参观看卖啊。要是无这么点，啊，就是水一样的。唔捌看鸟，唔捌看海啦，来就感觉很舒服。台湾的海域哦，虽然有个地方哦，有时候没有沙滩，阿里巴巴。好，多谢。这是花东县从宜兰出发。在左手边，这叫做孤山的